对我们有极大的帮助哈。因为我们这个是直播的，所以我们都一样照分秒必争，还有2分钟哈。我们的王教授是当代台湾非常有名的这个财经专家，所以下个礼拜呢，仍然邀请他来到这里，所以下个礼拜有新竹，像我们高雄州的会来到这里，所以今天我们宜兰州跟高沙州的，趁这个机会好好用心的去聆听，了解状况。那我们现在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王教授。各位学员，大家午安，大家好。这真难得哈，真的是，其实就我来讲，从来没想过说有这种机会，能够把我过去10、20年前也主要的研究主题，还有机会来跟人家分享这个。因为我做过蛮多事情，最早做政府财政的研究，后来慢慢会转到个别的公司的财务的研究，所以我当目前我是比较专注在这个公司财务的研究。那不过这个东西刚好你就一个国家或者是一个公司，其实是可以互相类推的，并没有说差得那么远，只是说法律的规范、法律的层面是差很多啦，就差在这个地方。好，那我们今天这个教材其实原定是4个小时的。哦，那可是我知道今天给我的时间只有2个小时，好，那所以没有办法，我一定得要精简再精简。那但是我在精简的过程，有个东西不会忘记，就是说等一下考试会出到的题目，那个点我一定都会特别强调，好，已经让大家比较愉快一点，因为我以前也是当学生过来的，我知道。好，那我的今天这堂课主要的重点是在于说，政府的收入支出怎么去用，怎么去管，它的流程，法律上的规定大致上是怎么样子的，我把它做一个简要的介绍。好，那没有办法说巨细靡遗讲的那咩咩嘎嘎拢顾会到吼，迄无啥可能啦，但是那种观念啦吼，你以后你这堂课你上完，那你出去课后，你去看看电视新闻有提到一些经济面的或者是那财政收支面的，你会知道说哦，这个他讲的对不对，你就有基本的判断能力这样子。好，下来，这个其实我本来不太想讲哦，但是因为它跟很多的经济的指标，或者是说怎么讲，一些国际的评比都会用到，所以我还是得要提一下 GDP 跟 GNP。对，我刚才忘了问一下，在座如果你是商科出身的，麻烦举个手看看。多哈，不多哈，不算多，所以商科的应该比较有接触过这个东西啦。好，那大部分都没有，那没关系。所以，我讲义上有的，基本上我不一定会照着念，因为就已经有了，你只要自己看，你大概就知道。我会把它的点，我们要注意的点，把它讲出来。哈，以这个 GDP、GNP 来讲，我想先跳几页下来哈。先看这一页，这个是在第4页。第四页是那个小的那个市，不是那个大页数哈，就是那个小张的那个市。有没有找到的请举手，有找到哈。第4页，我为什么要一下就跳到？先不讲它的定义，我们先各位可能都还记得，现在的马英九总统他
提了一个633的证件，有没有人不知道？应该有都有知道说633这个东西嘛？它什么叫633？啊，我们后来知道它其实很难做到。我现在只是借用这个东西来看我们实际的资料。当人家提这个证件的时候，我们怎么判断啊？到底丢啊不丢啊呢？啊，有没有乱骗？啊，它的633是这样：六，经济成长率要6%。这个表里面，大家有没有看到经济成长率在哪里？五块。哎，底下哈，经济成长率，经济成长底下，一共八，就算他后来讲的，他8年以内要把经济成长率弄到多少6%。但是我们实际看一下这过去的这个这几年的这个例子，基本上第一个感觉就是，你本来你现在都只有已经到一啊二啊，那你要跳到六可能性就不高了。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这三是什么？那个失业率，失业率这边没有。好，失业率我可以告诉各位，最近那个公布的好像低于四，好不容易低于四。低于四，才3.89%多少的样子。好，那但这个失业率比较，我先不管。最后一个三，633嘛，还有一个三是说我们的国民所得要$30,000。好啦，麻烦各位再找一下，我们的国民所得在哪里？这里。他讲这个话的时候是2008年嘛？2008是97年，是15,000块美金。好了，他说8年之内要从15,000跳到30,000，那表示说，他要翻倍嘛，倍你爱变加一倍出来嘛，你15,000变到跳到30,000啊，这个有可能。换算一下，伊的成长年成长率我算过啊，爱9%。每一八年之内，每一年都要9%，啊，才有得到他说的30,000美金。啊，你看刚才那个经济成长率，一更新都是只有一啊、二啊、四啊，99年那个是比较例外。那怎么可能每一年他要做到8年之内？8年已经过了好多年了嘛，只剩下没几年了，所以。其实你只要从一般，如果你有这种粗浅的经济概念，很简单的算术而已，你就会知道说，也有一点啊骗人，不太容易，这样做不到，光这个633做不到。好，好，这个是说我们看所谓的这个国民所得或者是 GDP、GNP 最大的用处，你要会用。那我现在再回来解释一下什么叫做 GDP、GNP。我们一个家庭从如果我们拿一个家庭来讲，我们家里的所得怎么算？就是每一个人的薪水，什么利息收入啊，可能投资股票赚的钱，做生意分的红利，加一加，那是我们家里的所得啊。这个是一个家庭，这个容易理解。那好，一个国家，就一个整体来讲，一个国家怎么衡量、怎么算，就是所谓的GDP 或者 GNP。好，那简单讲，我可以这样讲说，那就是把所有的人。把全国所有的人他家里的所得加起来就是 GNP GDP， 感觉上好像是这样，其实还差一点点啦，中间还是有一个差距在，主要差距在哪里？政府是一个会花钱的单位，然后我们老百姓也要交税给他嘛。好，所以我们从个人的家庭要把它推到政府这个大国家的中间，还有一个政府债。好，所以他 GNP 他就是说
一国全体国民在一定期间所生产的最终财货和劳务的市场价值，这个定义绕口。其实它的白话的意思就是说，我刚有讲了一下，你把所，国家里面所有的人，每一个家庭，他的所得，统统把它加，大概就接近这个。当然还有一个政府债，好、哦，这就是所谓的那个国民所得那个 GNP， 就是国民生产毛额。那 GDP 是什么 ？GDP 是中文是叫做国内生产毛额。那国民跟国内又差在哪里？这两个哈、哦，只有一个小小的差距。我举一个例子，好、哦，那比较容易让大家比较容易了解这差距在哪里。台湾之光王建民，现在还有陈伟英，对不对？谁知道他们的薪水算不算在台湾的 GNP 或者 GDP？ 他算不算我们台湾这个国家的？算不算？算的人举手，你觉得他算？不算的人举手。OK， 其实这两个 GDP 跟 GNP 的差异，刚好就在算跟不算之间。你用 GNP， 你如果是用 GNP 来看，他就算。王建民、陈伟英，哎呦，反正一堆大联盟的那个在美国领的美税，都算在台湾的 GNP。你如果是 GDP， 他们都不算。怎么看？其实 GNP 的对象是属人主义，你只要是属于中华目前中华民国的国籍，那你不管在海角，你的薪水就算在 GNP 里面。那 GDP 呢？那个 D 是什么意思？这是区域啦。你只有在台湾这个本地这个地方。哦，你赚的薪水，那才算是在这个 GDP 里面。好，所以 GNP 跟 GDP 那两个哪个大哪个小啊？不一定，又要看那个我刚刚讲我们的台湾之光去赚美国薪水，那也有我们那个台湾的那个职棒里面也有很多老外啊，那他们赚的台湾的钱啊，哦，同样你把它扣一扣，两个哪个多哪个少不太一定啊。不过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国际间或者台湾现在都是拿 GDP 来做经济成长的衡量标准、计算标准，所以我们刚才看到经济成长率用什么算的 ？GDP 啊，这个概念是要有一下，不是用那个 GNP。我在念书的时代，衡量国家的经济成长是用 GNP。那现在不是了，现在是，全部都改成用 GDP， 就是从属人主义改成属地主义，这种类似这种概念了。那至于这种比较详细的，我觉得这个太学术，有观念就好了，这个没有关系。好，再来进入到我们的。真正的主题预算，刚才讲我们一个小家庭，如果有蛮多都会做记账，收入多少，支出多少，哈、哦，不管是记流水账，记什么账都可以。国家也一样，那国家更严格，为什么？因为家里面你是自己赚钱，然后自己花钱，你可以自己决定，政府的。是拿纳税人的钱，开白兰地弄倒立了，想花就花，哦，那所以差这个地方，一个是他应用公权力哈，来抽这水，然后去花，那预算，所谓的预算，他其实就是在说政府去收钱。抽水啦啊！怎么样去花掉的这个啊？怎么样
啊，怎么样可以合法不浪费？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谈的，它的预算的这个主要的精神就在这个地方。好，所以说他这边第一个讲说，政府推行政务达成市政目标测定的财务计划，就是所谓的预算。好，因为有钱才有办法办事，没钱就啊什么都别谈了。再来，预算以政府以台湾现在的规定啊，哈来讲，它是分成啊两种东西，我这样想，我们现在哈，如果把行政院把它当成是一个控股公司好了，然后行政院底下的一级机关，我们把它当成是子公司，然后子公司底下可能还会有这个孙公司，其实预算的概念刚好跟这个蛮类似的，好，就是说最上面有一个所谓的总预算，这个底下等一下都还会有名词解释了哈，它有个总预算，然后它底下会有总预算底下会分单位，预算跟这个他这边写的叫做特种基金了哈。其实它的概念就好像我总预算就相当于我控股公司这个母公司的预算，叫总预算，然后我这个控股公司底下各个子公司他自己个别的预算，就是所谓的单位预算。好，那这种呢，这种所谓的特种基金其实是除了一般的这种一般的政务，中央除了一般的中央的主管机关各个行政部门以外，他再去设的，比如说国营事业，好，学校这种的，它叫做特种基金。好，所以其实这个地方它这个 PowerPoint 讲的还不是够精准，真正的精准是说你的预算是分单位预算，那我刚讲的孙公司它叫做附属单位预算，但是这边并没有提到啊。然后这边为什么讲说它这是叫做特种基金呢？这个我看等一下名词解释我再补充一下，因为它这边有点简略。好，那我们这个地方只要了解预算它大致上的概念，收跟支怎么样让它有效率，怎么样让它合法不浪费，这是它的真正的重点。好，这张图告诉我们什么东西？这个是叫做各级政府对国内生产毛 GDP 又来了。我想请教各位，有没有经常看到新闻说我们的政府管太多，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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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小事情通通都管啊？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就是说觉得政府实在是乱七八糟，一直管。这个是新闻媒体的说法。那从我们做研究的人来讲，到底你现在政府到底管的多不多啊？怎么衡量它？其实很简单，这个就有了。政府要做事情，就要管人的时候，他一定要花钱嘛。哦，那你只要看说这个政府，我们整个国家的 GDP 里面，政府拿去花了多少，就是表示他做了多少事嘛。做了多少事，事情做多做少，跟说做的好不好，这不同的事情了哈。那但是我们从这边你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么长久以来，如果这个比重，我们把整个国家的 GDP 把它当成是一块饼的话，政府拿去控制的越多，那就表示他管的越多嘛，那他才有能力去管那么多嘛。好，那可是从我们实际的资料来看，这么多年来各级政府或者是中央政府，这个比重其实并没有，你至少看起来不会感觉它是哇越来越高，其实还没有这种感觉。好，那这个只是告诉我们说，你从一个政府支出也它的预算嘛，你从它的
支出的角度，支出的那个重来看，它其实并不像我们想象中它管那么多，哦，其实它反而是好像，有点越管越少，哦，只是那个不是它那么明显了，好，哦，那，啊，但是管得少是不是要管得好嘞？不一定，哦，那个可能里面有一大堆乌烟瘴气的事情，那是另外一件事，好。看不到。求救一下。哎，有了。是的。底下的这几张表。让我们大家知道一下，我们现在政府的这个预算的规模大致上多少，这有个概念就好。这是102年的税入，这个是多少？1兆百万，十亿百一千，一兆七，1.7兆，这1.8兆。啊，这个是税入，所以是中央政府税入税出，然后这个真正的我们所谓的财政赤字就这个啦，这个叫财政赤字。啊，1259亿到1260亿的赤字是，这是102年的，103年恐怕还更高。啊，其实我有一张那个表，可以看得出来我们那个台湾的。财政的赤字其实是越来越严重。我看一下，好，其实我这边有个自己的一个补充资料哈，从大概民国多少啊，93年，哦，没有，从97、98开始，98年开始到一直到现在，每一年的那个赤字啊，所谓的财政赤字，都是1000亿以上，哦，从民国多少年了，啊？从民国98年开始，之前还稍微一点点的剩余了，之后都是在1000亿以上，所以。他的意思是说，我们现在台湾的这个财政其实是，可能是一年比一年差，啊，尤其是那个从那个赤字的时候怎么办，就要去借钱，啊，我刚讲了，我们预算做什么？收支，这个收包含借钱，课税之后还包含借钱，那就也要去负责。我现在不够用啊，那这个那个余错啊，不，那个赤字啊，赤字这么大，那。我这个钱怎么来，就得要想办法去借，去变卖祖产，或者是发公债，去把它借过来。好，那借钱那又是另外一个政府的难题了。预算管的是收跟支，刚才看到了那个大致上的收支赤字，这个是收入的主要来源。我们这边只要重点其实是在于说，你大致上看一下我们这个政府的预算的收入里面主要是哪一些项目，赋税、课税，这是其实是最重的了啊。那个营业盈余跟事业收入、规费、财产收入、其他收入，所以你看这个数字大概就知道，我底下会有那个百分比哈，主要的还是在这个赋税收入，其实每一年都一样，哦，就主要是靠课税来的，好，所以如果我们一直要向立法委员要求的，就是一定要去，大家都想要减税，选举的时候就说要减税，那一减就是直接让你的税入就减少了，然后赤字就会更大。那支出呢？什么支出？我们支出大概是上有哪些项目？教育科文、社会福利、国防、
经济发展，这是一般的政务，退休抚恤，其他其实最主要的都是前面这几个项目了。好，这边有占比，我们看一下税入的部分，哪一个科目是最多的？税客收入占了大概将近75%。好，其实也就是说，其实台湾大概都要靠课税收入来支应税出。那支出哪一个最大？社会福利支出22%。其实我因为这边只有2年，如果我左边有一个查了一下那个过去整个长期的历史资料，发现台湾的社会福利支出是一年比一年高。好，那个比重哈，是逐年的攀升。为什么又来了？因为选举多，那选举支票就会到处去开，那就会这个支出就会越来越大。反而我们的那个国防支出，我们这个国防支出其实那个比重哈，多年来差不了多少，变化不太大。好，那社会福利支出反而都是占最大部分。啊，再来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教育，那个教科文的支出，其实每年都有听到在喊说要把它增加，其实从那个数字来看哦，历年来教科文的那个比重也差异不是很大。好，所以我们这个收入主要靠课税，支出主要又大部分，尤其现在大部分都跑到社会福利支出去了。好，然后每一年的讲了，财政赤字一年比一年大，这就是我们目前的面临的困境现况。好，这一页是说我们在编预算的时候是要分成经常门跟资本门两类来编。那这两个东西如果在座的学员有经营过公司，你大概就会知道所谓的这个跟公司的概念差不多。所谓的那个资本门，就是所谓的我们一般公司所谓的资本支出啦。你去买扩厂，购买机器设备，这一些都叫做资本门。也就是说，你只要买的这个东西，它的效用，它产生这个效用是超过一年的，一年、两年、五年、十年，长期的，那么就会放在资本门。哦，反过来讲，你去卖土地、卖厂房，那也会放在资本门。那至于其他的一般性的，一般性就是说，一年大致上以我们讲那个公司的财务来讲，一个营业年度，也就是一年之内，它的产生的这个效用大概在一年之内，都会放在。那政府的这个预算的编列也差不多是这个概念。那它的这样分的作用是什么？就跟一般公司财务你是一样的，所谓的你长期的用途，你就要取长期的资金来跟它搭配。你属于一年内比较短期的，那你只要用要用比较短期的收入，就是每一年都会有的收入来支应它。刚才看到那些主要的收入项目，课税就是每一年都会发生嘛，每一年都要交税，好，那种就是属于经常门，好，那你如果是做这个盖那种大的建设的，那就会在资本门。最主要是区别你的资金的收跟支的那个搭配啊，因为如果没有大的话，以一个公司来讲，就会有那个所谓的流动性的问题啊，要跑3年半，啊，钱嘎不过来这个问题，这是一般公司会碰到的，政府也会碰得到啊。你如果没有搭配好的话，啊，也可能会碰到这个问题，因为你花钱是
固定一枝花，可是我刚讲我们台湾最主要的来源叫做税收，可是请问各位，你们一年缴几次税？一次吧，一个个人所得税大概都是一次，那你如果是公司的话可能还有暂缴，最多两次吧，大概是这样子。好了，那你一年缴一次缴两次，那可是你的支出是每个月不断的在出去啊，所以就收跟支中间就得要搭配嘛，啊，这就是这个收支的这个搭配的重要性。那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分？目的也在这个地方。好，接下来讲大致上讲一下，其实我们刚才有看到一些已经有看到一些名词了哈，还是要大概讲一下。概算就是说，我们预算编列的过程里面，最开头是各个底下的各个单位，我就是所谓的我刚刚讲的举的那个分公司或者是子公司，他自己先报上来，哎，我明年预计我要花多少钱，啊，那汇整一下就是概算，大概先算一下，这是概算。好了，那行政院他把这些概算整理完之后，他送到立法院，只要还没立法，就是还没审完，那就叫预算案。立法院审完了，叫做法定预算。什么叫做分配预算？就是这个已经从编到送立法院，再来要花钱了，怎么花？叫做分配预算。我刚刚讲了，我们的支出是可能每个月都在花钱嘛，你收入只有一年一次两次，大部分呢，你主要的那个所得税来讲，所以你收入跟支出频率不同，你就必须要分配好，哦，我什么时候要花多少钱，什么时候要花多少钱，每个月可能花多少钱，他那个财政单位或者是说主计才有办法，国库署来台湾来讲才有办法把它调度好，说哎，这个月我有多少钱要，下个月我有多少钱要花出去，好，那分配每一个月或者是每一季要支出多少，预算要多少，这个东西叫做分配预算。好，好，那税入税出，反正所有的收入所有的支出大概就是这个意思，两个的差就是那个财政赤字。哎，那这中间财政赤字怎么办？就是要去借钱嘛，借钱就是这个了，借钱就是这个举债啊，债务之举借以及前年度会计剩余的挪用移用，就是借钱就是这个意思了。因为有时候可能以前年度可能有剩一点点哦，那就把它拿过来啊，不然就是最主要还是借钱呐，啊，就是税入税出中间的差异就是借钱。好，再来基金，哎，这个基金很麻烦，我们一般做投资，大家应该听过什么富兰克林基金那种海外，好，应该大家都听过吧？这电视广告也都看过啊，好，那个基金跟这个也没有关系，不好意思，完全没有关系。啊，那这个是什么东西？预算讲了那么久，那这个怎么跑出一个基金来？这个真的是很麻烦。那我们看一下它的定义哦，这是预算法的定义哦，这个是伤脑筋哈。已定用途而已收入或尚未收入之现金或其他财产，哎，请告诉我一下，有没有人看得懂这是什么意思？有没有人愿意解释一下？每一个字都看得懂吗？每一个中文都看得懂吗？啊，合起来到底是意思？其实不要说各位了，我也搞不懂他在讲什么啊，因为他其实背后他省略了很多东西啦啊。我现在用我的说法，比较简单的说法，因为你这个基金你还不能不理他啊，你只要是看我们那个中央政府的那个预算书啊，全部都叫什么基金什么基金啊，全部都这样讲，所以你一定要想办法把它理解它是什么东西。那我不去解释那个中文字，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释啊，我用我的说法来看看，让大家能够尽可能
能够抓住那个他的那个观念呢、啊。其实所谓的基金就是那个会计的记账方法，一套账就叫做一个基金，一套账就是一个基金，两个账，所谓账就是说收入我收多少花多少嘛，那就是那个账是这个意思嘛，一套账就是一个基金。好，那这个奇怪啊，那我们刚刚讲预算就不是就是收入支出吗？没有错，预算其实就是有很多基金组成的，就是有很多账组成的。哦，他讲那个真正的就是说你的预算其实就是由不同的账组成的。好，那他又去定义说，又去规定说，我一个政府里面有几套账，这边底下就来了，普通基金、特种基金，其实它就分这两大类，两大类的账，啊，你可以这样子理解它了。什么叫做普通基金？就是，总预算。其实我们刚刚讲的，只要是中央政府机关，所有政府机关，一般我们讲的总预算，都叫做普通基金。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说，所谓的总预算或所谓的公务机关的这种预算，其实它就是用普通基金的这种记账方法而产生的。这种预算用，应该说用普通基金这种账务处理法得出来的预算，好，这叫总预算，也叫做普通基金，其实是同一件事情。那特种基金是什么？有普通就有特种，特种它底下列了一堆了。我刚才有提到，最好的例子就是国营事业。国营事业不是政府单位，可是你说不是吗？它又是政府出钱的，政府在经营，啊，那一种，可是它又跟一般的，你说我去那个政府机关，台北市政府或什么市政府去办个什么事情，又不太一样，啊，那一种，就是所谓的特种基金，啊，那特种基金里面又分了，这个有蛮多种的，但是比较重要的是这个营业基金，要营业基金，这个要知道一下。有营业行为，应该不太能够这样讲，不过也接近了。你只要大致上只要是按照公司法那个法条去设出来的公司，都叫做营业基金，它的账务的处理法都是用营业基金的方式来处理。好，哦，这就是，所以我们的国营事业绝大部分，等一下会看到一张表。绝大部分都是股份有限公司，因为它都是按照经济部那个公司法去设出来的。这一种它有感觉上像是有营业行为的，这个叫做营业基金。另外一种作业基金，这种就是比较像不是按公司法设的啦。那像在这边讲的全民健保基金这种，啊，哦，那其他的就略过，没什么关系。就重点在那个营业基金，这个是比较重要啊。有时候营业基金跟作业基金会混在一堆。那最简单的分法，你如果是按公司法去设出来的什么什么股份有限公司，那大概那个都是叫做营业基金啊。但是有一个例外，等一下我再讲，一个超大例外，有几个了，不能说一个。好，所以预算，刚刚在一开始的时候我有提到，它有分，它在总预算又里面又分单位预算跟附属单位预算，它的观念就是类似控股公司、子公司，然后可能还有孙公司这种概念下来，啊，然后它的会计的记账方式分，基本上是分两大类，一个叫做普通基金，一个叫做特种基金，啊，大致上是这个样子。
这个其实不是很重要，它只是为了要跟基金做对应，这边叫做经费，啊、哦，这个意义不太大，但是大致上就是说，因为所有政府所有的那个政府机关，它花的钱都叫做经费嘛，都因为都要经过法律，但是它还是有分呐、啊，就是说一种是叫做这个税定经费，就是一个会计年度为限，就是说我们刚刚讲的。编预算的时候是用这个叫做经常门啊，经常门的就叫做税定经费，因为它都是一个会计年度啊为限，都在这一个营业年度里面，就好像我们一般公司的所谓的流动负债那种概念啊，就是你在一年里面能够啊产生结果的。那第二种是叫做继续经费。什么叫继续经费？预算立法院审的时候，有可能会有一种，就是立法委员先允许你，比如说我先承诺你说你可以这个案子你可以做五年的开发，那五年十年，你到你真正在经费自用的时候，它是被归类在所谓的继续经费，因为它可以分区继续自用，因为这个已经审过了，说允许你这个案子做五年、做十年，然后每一年的经费这样子拨。好，第三个叫做法定经费，法定经费就是立了特别法，一个法案说，这个钱就只能用在这个地方的，那叫做法定经费。怎么又来那个税入税出啊？这个其实都讲过了。就跟资本门、经常门、资本门，然后政府的预算一年办一次，还有会计年度，我们现在是叫做历年制，从1月1号开始到12月底，以前有出现过，那个六月制的，就是说年度在6月30号。7月1号就年度开始的，那以前都会叫做年度，民国87年度，啊，就是你只要看到年度，以台湾来讲都是指，7月制啊，就是以前的旧的用法，那现在已经没有了，现在都1月1号到12月31。好，预备金。预备金是说不时之需啦，总是会有。那两种预备金，一个是第一，这个经常上电视的，就是有第一预备金，有时候什么灾害啊什么发生的时候，就会听到行政院要动用第一预备金或者什么动用第二预备金，啊，来做什么救灾啊等等的这种事情。那这个就是所谓的预备金。那公务机关的这个。预备金哈，第一预备金，它不得超过经常支出的1%，啊，这个重要，就是说你不能定太多，也不能太少，法律规定你就是不能超过你的差不多是你经常门，你不能超过1%，来当成你的第一预备金。所以行政院的第一预备金就是怎么来，它就是按照它的经常门的1%去算，那就会得到一个第一预备金，啊，那这个第一预备金是单位叫做单位预算中预算，单位预算它都可以设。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我刚刚举了一个例子，就是说控股公司，你可以从控股公司底下有个子公司，子公司底下还有孙公司。这个单位预算的意思是说，是指这个控股公司里面的子公司，每一个子公司都可以去设第一预备金。那第二预备金是谁可以设？只有控股公司本身才能设。好，以我们实际的例子，行政院它可以去设立第二预备金，但是其他的中央机关它是不能设那个第二预备金的。好，那个但是行政院是可以。然后动用动支预备金。
maybe 金额超过5000万的，应先送立法院备查。我特别去问了一下国库署的同学，说这个叫做立法院备查是什么意思啊？备查是不是说准备他要让他查？那你啊，那你还等他查，他不查怎么办呢？他给我的回答是说没有错，立法院他高兴他就啊好好，大家都装作没事，好像就过去了。你去问说啊怎么样了？没事，好，就支出了。但是如果刚好要死不死，有立法员说他有意见，啊，拍谁不算，不能支出，要审查，啊，那就麻烦了。所以他们的为什么行政机关的那些首长们哈，会每次碰到立法委员都得要毕恭毕敬哦，没办法，他们的裁量权其实是够大的，啊，你要去做一个什么事情，没有经过他不行，是法律就这样规定。啊，这个其实是真的是为了制衡啦，啊，不然你高兴怎么花怎么花，那我一开宗明义讲，预算就要花的有道理嘛，有效率嘛，不要浪费嘛，那谁来管，谁来监督？现在是立法机关嘛，哦，所以他会有这样的。好，我刚才讲说，特种基金都是公营事业，各位看看这个地方。是不是都是股份有限公司？股份有限公司，但是有几个例外。第一个最大的是中央银行。我告诉各位，中央银行是赚钱，而且赚很多钱的单位。然后他，你说他像是一般的公司吗？其实不太像。啊，其实中央银行以我们念啊财政的人来讲，我们有一门课啊。就专门念中央银行，哦，它其实是很特殊的一个单位，哦，那它每一年的有一堆的盈余，尤其台湾中央银行赚很多钱，为什么我们那个总裁会那么多 A 啊？因为他赚太多钱了，啊，然后中央银行的总裁，他的地位是崇高的。我们看美国的那个 FED 的那个主席，你就知道了。我以前印象很深刻，每一次那个以前那是谁，葛林斯潘，那他每次出来国会听证会的时候，他讲话我感觉到，我不晓得是不是哦，他都趴在那边跟你这样讲啊，哦，啊，台湾其实一样，那个中央银行的总裁的地位是崇高的，为什么？因为他没有人管得了他，他是独立的，法律规定他就是很独立运作，哦，跟行政院不一样，行政院是被立法，反正大小的立法委员什么民意代表，他们管得死死的，中央银行不一样。就是为什么他能够得那么多 A 啊？其实如果以前有人说啊，请他来当行政院长怎么样？其实那个可能会很糟糕了，哦，因为环境通通不一样。央行总裁很多都是学有专精，真的是学有专精，在那个领域里面。可是他不，因为他不需要去应付这个立法院的这种政治生态那么复杂的，他比较少很多很多，哦，所以他可以自主的来做他的事情。那你只要正常的处理，正常的做，通常以台湾外汇存底很高嘛，孳息啊、利息收入什么，其实都很高，所以中央银行每一年都得要盈余要缴库，都有一定的比例要交给国库。那虽然它不是这个那个什么按照公司法定的啊，但是它是编那个特种基金，也就是那个附属单位预算的，应该讲特种基金。对了，特种基金的应该是特种基金里面的营业，刚才有讲到特种基金里面还有分啊，什么营业基金、作业基金啊，它是特种基金里面的营业基金，也就是说它是要感觉上哈有营业活动、有营业行为的，啊，它确实赚很多钱。然后像这个表里面还有几个地方值得注意的，台湾的中油、台湾的电力、台电跟中油，我们一开始的时候讲说，现在台湾的中央政府的赤字啊，税入跟税出1兆多，啊，哦，你们各位看这个，台电跟中油一年的那个收入多少？1兆8，它两家公司加起来就等于一个
中央政府的收入这么大，好，那所以这个为什么要把所谓的会计的记账法这种公司这一类的东西要把它独立出来，叫做那个特种基金？因为它实在你通交到中央政府总预算，那不是要把它加几倍去了，那个是性质通通完全不一样嘛。然后它又那么大，啊，大到不能倒啊，啊，那底下好像还有嘛，那个台铁一样啊，那也不叫股份有限公司啊，啊，但是它是都是列在这个地方，啊，这里面就是中央银行是比较真的是比较特殊一点点。好，刚才其实只是名词解释，啊，不过名词解释也都大概有带到整个过程的了哈。那现在是真正的法条上面的规定，就说你要编预算的时候，从筹划一直到这个编定整个程序，法律上是怎么规定的？这个是从我们预算法来的啊。那预算法它就规定了，你的政府预算的筹划，一开始第一个动作是行政院，以台湾来讲，行政院他要先定出施政方针，他要先定出施政方针。那行政院要定施政方针的时候，就需要对那个参考资料啊，这些参考资料怎么来？他就发个命令，叫各个单位麻烦啊，主计总处你要发什么？你要提供什么资料啊？这个国发会你要提供什么资料？审计部提供什么资料？财政部提供什么资料？好啊，这些东西都是法律定在里面的，是定得死死的，你就是要提供啊。提供来了之后，那他就会定出所谓的这个施政方针。刚才这个里面有提到一个比较有趣的东西，叫做国民幸福指数变动趋势，这个是官方的的资料。然后其实它是一个国际的指标，哦，啊，因为指标很多了哈，就是它要衡量说啊，这个一国的国民到底幸不幸福啊？啊，这里面比较有趣的是什么东西？你看哦，什么叫幸福啊？我家里面住宅有冲水马桶啊，就叫做幸福啦。啊，你可能他可能跟非洲国家什么国家比了，这真的是这样，这不是台湾自己搞的，这是国际标准哈。我只是举个例子，就是说其实，地球上还有很多地区、很多国家是不太幸福的，连抽水马桶可能都没有哈。好，那这个细节我们不去谈它，因为它那么多参考资料。啊，这边这个也是一堆参考资料，它的重点是其实是。让行政院先感觉去年哈做得好不好了，反映在这些上面到底好跟不好，其实他的目的是这样子，那哪个角度还不够好啊？他要加强，这个办法定得出施政方针嘛？好，这个也蛮有意思的。我们刚才我一开头就说我们台湾的那个赤字啊，财政赤字实在不太好，哦，那是一回事情。我们来看看刚才那个什么幸福。这个指标哈，我们在国际上到底好或不好？好啊，我们有时候真的也不要太妄自菲薄了。是哈，虽然问题不少啊，但是也没有差到那个地方。这个是有人去做了统计，这是 OECD 是叫做国际经合作经贸易组织吧，大概是这样。它的成员国都是已开发国家，好，那所以台湾其实不在里面，台湾、韩国应该都不在里面，只是说我们做这。的人他把台湾跟韩国通通把它列进去看，你看我们的排名其实还不错，哦，19，你看在我们前面的一些什么国家，我们比日本、比韩国都还要高，哦，当然可能有人会怀疑啦，这青菜皱褶，哦，那没有关系，我的角度是这样，我们做研究的人就是说，你除非你找得到一个更有说服力的证据。那否则，既有的你就可以拿来参考，好，那一分证据说一分话，至少你感觉起来好像还没那么差了，至少我们家还有马桶嘛。好
哦，这个铃声是告诉我说我们应该要休息一下了。我现在可以，差不多可以，我们就休息到三点钟嘛，休息十分钟，我们再继续。各位，我们休息十分钟，好，下课休息十分钟。